家，现在在台中。哇！很多人说是台中最好吃的意大利面店，超好吃。我们点的是7号餐，好像还蛮熟哎。嗨，大家，现在在台中，终于轮到我来台中玩了。然后我们刚刚 check in 完神浪川这个冰峰，因为台中太阳真的太大了。然后我们现在要去吃一间很多人说是台中最好吃的意大利面店，走。我们刚刚已经先去后位了，然后因为它那个后位是要自助的，就是它笔放在旁边，你要在上面写上自己的电话。然后我看前面大概还有6、7组，所以我们现在走走。噔噔，我们终于进来了，我们等了2个小时。超久的，然后现在外面还是超多人，不知道值不值得。哎，还给我滴出来！那可能要麻烦你就把这个给取消。哇，这干贝！它就干贝超多的，不是蛤蟆。我们吃完了，我们都觉得干贝的很好吃哦。但是我们等多久？2个小时。我们的2个小时就是好吃，我觉得可能有90分吧。你觉得有几分？80分。我觉得，因为它那个干贝还蛮大颗的，然后很甜，真的。如果你是喜欢吃干贝的人，点2份。因为我自己吃蛤蜊的，它蛤蜊也是很大颗，但是我觉得没有干贝好吃。但是，唉，没有，大概这个时间就没有干贝了。现在几点？3点40。对，现在3点半就没有，干贝已经卖完了。所以大家如果喜欢吃干贝的话，第一次来我觉得可以。就是2个人都点干贝，因为我是怕说干贝不好吃，因为我看到人家说干贝不好吃，但是我觉得干贝的比较好吃。然后它那个辣椒，如果你是敢吃辣的话，也可以加。但是等2个小时，我就不确定值不值得。我觉得等2个小时不值。没有，他觉得等2个小时不值得。1个小时还值得。对，一个小时还可以，但是2个小时我可能觉得有点太久。如果真的很想吃的话，可能。就是它10点开放的后位，然后11点才可以开始吃，所以大家如果想要吃的话，可能就是第一批来会最好。我们来准备进房了，东西都在他那里。这里是。不错不错，还好在里面，我喜欢那里。哇，还蛮大的耶。那我们现在来 room tour 一下。我们刚已经先进来，用成蛮乱的样子。但是我自己觉得它这个空间还蛮大，然后它很特别的是，它洗手台就直接在外面。然后你们看它的衣架，超级可爱，就是这种不规则的。然后这边。你在叫什么啦？然后这边你们看，它有一个像这样的台子，我觉得可以放行李，很棒。然后它的厕所，这件是浴室，浴室。它的浴室这边还有个小镜子，然后这边是厕所。干什么？为什么每次 room tour 他都在上厕所？那间是厕所，就他的浴室跟厕所是分开的，然后
洗手台在外面。然后我刚刚自己在这边，我有稍微补妆什么的。我自己觉得它的缺点就是你不要走过来，你就在那边。我自己觉得它的缺点就是你们看它没有一个特别近的镜子，所以你要补妆的时候你要靠超近。但是它很棒的是，它这个有一个灯，嗨，然后这边还有一面镜子。然后你们看，我们还有带这个，就是 Google 的电视版，这很赞，就你可以直接看 Netflix 什么的。然后我们今天住8楼。很漂亮哎，就是对面好像是什么美术馆，现在好像5点的吧。然后这边小小的办公区，它的床好躺吗，宝宝？还可以，还可以。这是浴室，然后这边是床，然后它中间是有附这个拉帘啊，但是就是微透，所以如果是好朋友来的话，可能会小尴尬，看不到。哦。但是我觉得它这个浴室很赞，然后热水也够热，因为你刚刚跟我讲看得到啊，你很奇怪。那因为它这个热水够热，然后又很大，但是它就没有可以那种就是大家知道上面然后会有花洒下来的那种，它就只有一个这个。我们刚刚休息了一下，现在要去吃乌马。我们2个都第一次吃。我们今天第1天要吃乌马，然后明天要去吃茶六。我们可以直接 PK 看哪一间比较好吃。嗨大家，我们进来了，但是因为它里面有放音乐，所以我不确定会不会有版权。有要这样翻吗？只是看会不会教。好香哦！我们吃完了，吃的超级饱。我觉得可能3个女生吃那个双人的都差不多，因为我自认啊，我的食量还蛮大的，然后她的食量也很大。没有，重点是我太晚吃意大利面了。哦，对，因为我们今天被拖到3点，不然我不一定那么饱。哎，现在几点？现在我们定7点45的乌马，所以小熊好。好，走，好像都没在让的。台中人没在跟你让。然后我觉得啦，我觉得肉都还不错，就是没有不好吃的，但是没有那种哇超好吃。因为我们之前去吃过那个烧肉中山，然后烧肉中山有些肉我自己吃起来我就觉得哇很好吃，但是在价位当然差很多，就是价格差很多。但是那你打几分？这个的话7分吧。然后他打7分，那我大概8分吧。我自己觉得还不错，就是没有不好吃的，然后里面的气氛，然后服务人员的服务都很好，然后那个海鲜粥啊，就是我没有把饭升级成海鲜粥，然后我们升级成鲍鱼跟干贝的，但我自己觉得我吃不懂，下一次我吃我可能就是白饭，那个粥我不行，但是它虾子超级好吃。他觉得第1名是鸡汤，鸡汤也好喝，但是我觉得虾子跟干贝这2个都好吃，但尤其是它虾子。海鲜的都还算还不错。对，明天我们去乌马，不是茶六见。你就想来那边装？没有，又不是不陪你来，对不对？你很烦。我们跑来一中街这边，因为真的是太饱了，我想说。走来散步。我可以买那个珍珠的。我们超久没喝珍珠了，因为他前阵子感冒。他这里的红绿灯好大。你们看这里。台北已经没有这种小店了。这个不是小，这个大店。你看，
扯的。超夸张的欸，好笑哦。嗨，大家，今天是第2天，我们要去拿烤鸭肉。我连脸都还没洗，而且我还忘记戴眼镜出门，忘记戴眼镜，也忘记戴眼镜，好笑。放我前面就好。看一下。好，我们点的是7号餐，然后就是半只鸭，然后跟酱爆鸭酱，然后这个是卷饼，这是加点的，这个是红豆烧饼，好像是，这也是加点的，然后这个是去 Seven 买的白饭。好吃。我们现在又要去吃茶六了，因为中午吃太饱，本来预定5点半吃茶六，现在改成7点半。然后中午的鸭肉，我觉得鸭肉就算普通，没有到特别好吃，但它的那个酱爆鸭架超好吃，大家一定要去买白饭来配。然后还有它的那个红豆饼不好吃，就是红豆很少，但它很薄，我不知道是那个东西本来就这样，反正我觉得就是没有很喜欢。然后我们现在要吃茶六了，我一定要吃那个珍珠松饼，还有烤饭团，走吧。噔噔噔噔噔噔。好厉害的感觉哟！怎么吃到了啦？没有吃到啦。好大哦，好大一间。我们有定位，但是还是要先在外面等一下。你看，很漂亮哎，这里，这里很漂亮，但是我的刘海不漂亮。我一直叫他跟我一起点鲑鱼烤饭团，他死不点。他说：“你给我1口啊，等一下很好吃，你就知道。”死不跟我一起点。他们还有味噌汤哎，你看这个里面有青椒，我们都不敢吃青椒。饭团呢？来吃吃看。那个鱼真的 OK 吗？然后我觉得我的鸡肉块可以。鸡肉怎样？好吃？真的？他说鸡肉赞耶，我吃吃看。我吃吃看一个鸡肉，我吃这个。好像还蛮熟哎。屁的、啊。是吗？好，那你先放了，快点。还有熟哎。那为什么只有几个？还是就是生的你才觉得好吃？这个应该熟了啦。我先吃，好不好？但我不确认。你刚刚说熟了。好了吗？好吃，嫩哦，很超嫩的。是我的棒蛋糕，雪花冰。因为就像麻辣锅买上就可以了，谢谢。噔噔，哇！它怎么长得这么酷？你都没在认真看影片。哦，是。那我先吃哦。我要先吃你。我们回饭店了，
我觉得我比较喜欢乌马，你嘞？我真的觉得差不多。他觉得差不多，但我比较喜欢乌马，因为我今天吃茶六，就是有一些肉我没有到很喜欢，然后乌马跟茶六的价位我们都是点差不多的吧，好像都是2000多的那个套餐。没有，乌马好像是，对了，都是2000多，对。对，我们都是吃差不多价位，然后我自己觉得乌马吃起来就是每一种肉我都觉得还不错，也没有到还不错，可能没有到很好，但是至少吃起来不会觉得不好吃。但是今天茶六有大概3、4种肉吧，就是吃起来觉得没有很好吃，但他们的鸡腿肉很赞，还有他那个甜点，我觉得大家如果去吃乌马的话，一定要点那个棒蛋糕。那是茶六。对，大家如果去茶六的话，一定要点那个棒蛋糕，那个我觉得还蛮好吃的，但是可能要2个人吃，因为我自己一个人吃有点太甜。我还说我可以吃100个，但后来我一个就是剩一点点，还是把它吃完了。然后我觉得茶六的，就是昨天说乌马的虾子，我觉得很好吃嘛，然后茶六的话就还行，然后乌马的干贝也比较好吃。重点是服务，乌马的服务我觉得比茶六的要好，像乌马他们有剥虾服务。然后茶六没有剥，对，茶六没有，就是我们服务的那个人员几乎都固定同一个嘛，然后他也没有告诉我们，就是这个肉要烤多久啊，什么之类的，就是都没有，所以我觉得服务方面乌马比较好，就吃下来我自己会觉得乌马比较开心一点。他有跟别桌讲怎么烤，没跟我们讲。他有跟别桌讲，然后没有跟我们讲，可能我们看起来超会烤肉。但是呢，因为昨天乌马店员有帮我们烤那个虾子，所以我们知道怎么烤。对。但是我觉得虾子的话，乌马真的非常好吃，乌马的虾子超好吃。然后那个鲑鱼饭团啊，你看我前面讲大话，说什么你不要跟我讲这个饭很好，但我自己吃了之后就觉得，就是也还好。海鲜粥比较厉害。海鲜粥我也觉得还好，就点白饭就好了。大概就是这样。但是我自己觉得还好，今天中午有吃到鸭肉。今天中午的鸭肉我觉得比烤肉还要赞。你觉得嘞？对，烤肉都还好吧。2天烤肉我们就觉得还好，可能是因为我们没有到真的很喜欢吃肉。但是2天比起来的话，我自己会比较喜欢乌马。但是我觉得今天鸭肉，大家如果跟我们一样来3天，然后饭店没有换的话，就是因为今天那个小鸦片好像没有办法内用，我不确定可不可以内用，因为他们店里面就是一张大桌子，然后没有座位，所以大家如果跟我们一样有在饭店的话，超级可以就是外带来饭店吃。然后记得去买白饭。我觉得意大利面最好吃。对，吃下来我自己目前来台中吃，我觉得只有意大利面比较好吃一点。对。这里吗？超好吃，这个跟鸭血都超好吃。哦。我们在草悟道，然后这边还有这个。你有看吗？我有看啊，你才没看完嘞。我点火腿起司，不知道好不好吃，但好可爱。这好吃哎，但是我吃太饱了，刚刚去吃公园眼科，所以只买一个。那公园眼科好吃吗？难哦。啊？难哦。我没讲话。难。我没有讲话。随便。一定是有一个面。
燕哥经过这间，说他看到必吃，在网络上，所以我们走进来吃吃看。吃完回饭店。我你刚刚说什么？难怪它是必吃。那我们来试试看，到底好不好吃？说不定很好吃啊。跟一般的不一样，它的面。它的面怎样？很粗啊，它不是用那种，哦，细的。它也不是阳春面。嗯。对，它不是那种油面。但这个很香哎，那红茶蛮好喝的。怎么样？你觉得好吃吗？好吃。面就是好吃啊，加一点调味就更好吃。嗯，就是没有雷，但我觉得随便吃这种店还不错。我们要准备回台北。I knew when I saw you, didn't care about the party. Wishing